哇，看这个，真的，嗯，该有肉的地方有肉。等，哎，我给你先给你打个招呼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看够的一吃锅，我是张喜喜。我们今天要吃的是麻辣豆浆火锅，有没有在热搜上看到这个词儿？你们是不是想，这不就是翻新版的牛奶火锅吗？我也是这么想的，是不是看着还很诱人的呀？我还准备了无骨鸡爪，一人量哦，求生欲望可太强了。最近的新宠无骨鸡爪，一吃我的胃瞬间就感觉到饿了，这个都是筋，这个虾，这个虾我买回来的时候巨新鲜，它都会跳。哇！然后准备了一个油底儿跟一个干底儿肥牛哦。嗯，对啊。呀呀，哎，这个豆浆让这个火锅变得好像更提鲜了，怎么回事？嗯，对，提鲜。蘸干点试试啊！哎呀，没有火锅的辣味了。熬去吧。嗯，哎，有没有爱吃无骨鸡爪的？上头。有一段时间 B 站特别流行那个挑战连续吃肯德基一个星期会怎么样，那时候我想说，哇，我可以挑战连续一个月吃火锅，没有问题的，我可以换着花样吃。看这个，真的，嗯，我觉得 it's over， 没有肉了，肉呢？你可以连续挑战吃什么？这毛肚超大片。小姐这种身材叫我 beautifulBeautiful， 有没有爱毛肚的来啊？你们有没有吃过那种潮汕牛肉火锅？这锅呢，跟牛奶火锅不还不是那么像，